看看艺文方面的消息，这是曾经编导过多部脍炙人口电视剧的台湾知名编剧家张明玉，他生前最后的一部作品《人生多美丽》在美国洛杉矶进行首映，包括了张明玉的好朋友以及爱好戏剧的社区人士都特地到场来观赏。在首映会上呢，制作团队还有演员也都分享了张明玉在癌末的时期承受的病痛，终于完成了剧本，还有制作团队赶拍的心路历程。知名台湾编剧家张明玉生前最后一部作品《人生多美丽》为电影在洛杉矶首映，吸引许多侨胞及爱好戏剧艺术的民众前来。当电影制作团队及演员盛装步上红地毯进场时，观众们报以热烈掌声。主办单位按照张明玉的遗愿，由罗楚莹和陈丽颖两位鲁岩幸存舞者以黑白对立双人舞为首映开场，提醒大家对炎症的重视。随后也安排武术表演，力与美的结合，展现生命的正面能量。张明玉的女儿郑嘉莹特别准备感谢状给制作团队，感谢他们完成这部母亲最后的作品。执行制作罗楚莹表示，张明玉编写过多部电影、舞台剧和广播剧，虽然承受病痛，但并没有阻碍他的创作思路。大家多年前应该记得他做了《春夏秋冬》，这一次他得了肺腺癌，然后跟癌奋战了一年多，不幸还是撒手西归。这个《人生多美丽》这部电影给我们很多的启示，虽然它也是一个戏剧化的东西，我们是希望让广大的这个朋友可以看到他的这个作品。会场上放着张明玉的遗照，制作团队和演员特别将中间的位置留给了无法到场的张明玉，现场也播放张明玉生前与剧组开镜时的画面。人生多美丽从剧本到拍摄完成仅仅只花一个月的时间，但张明玉仍等不到首映会。这一出戏我们的人生多美丽是张老师他自己认为他没有活路了，他心里就想，我想要完成我最后的一个作品，给自己留一个纪念。那他就在病床上写了这一个剧本，剧本写完了之后我们看了一下，觉得这个剧本也长不长短不短，就建议他拍成微电影，我们就开始招兵买马，赶快动工，希望能够在他活着的时候能够让他看到这部电影的拍制成功。可是我们才刚刚完成我们的毛片，让他看了毛片，第二天他就过世了。人生多美丽是张明玉承受病痛以意志力完成的作品，尽管他的生命画下休止符，但是透过镜头，观众仍然可以分享他美丽又精彩的人生。台湾宏观电视张琼文，美国洛杉矶采访报道。